今天带你看看真实的干旱。晚上退潮的时候，会有一种螺爬出来觅食。这种螺会在沙滩上爬行，寻找食物。在它爬行的线路上，只要有其他螺钻在泥里，它都会探测得到。它就会钻下去，把那个螺给吃掉，甚至还会吃掉同类。没错，就是这种花姬螺。不要看它个头小，好几十亿斤呢。看到没，在吃这个螺呢，它在拖着这个螺走。哇，这个也在吃螺呢，看后面这个螺，它在吃呢，吃这个小螺，两个在吃这个螺呢，这个螺在吃这个螺，这里有两个，你看。花姬螺挺好吃的。这里有一个。哎，这里有条路线，在哪里？应该在这里。发现两个，这里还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，一个大。漂亮，一大一小，小的就不要了，要大的。还有这种，这个大，哇，这个大，这个路线，这里有一个，哇，这两个东西可爱，小墨鱼。走吧走吧，太小了，不抓你了。哇，这个爬的路线，在这里，漂亮。干下收获，差不多有半桶吧，差不多有半桶花姬螺，漂亮。只拿了一些出来煮，太多了吃不完。开锅了，开锅了！看着就好吃，沾点酱油。看这条尾巴，最好吃的就是这条尾巴了。好香，好不好吃？